兄弟姐妹们，现在是3月18号。今天我们简单的来聊一聊为什么高油价会反噬美国的经济。核心原因很简单，因为霍尔木兹海峡还封着，全球石油运输受到影响，油价一直居高不下。油价涨了，首先是老百姓的生活成本会变高，加油、吃饭、坐车都更贵，能花的钱自然就少了。然后是企业，能源成本涨了，利润被压缩，不敢扩产也不敢招人，经济活力就降下来了。更麻烦的是通胀压不住，美联储没法降息，借钱买房做生意的成本都很高，所以高油价不降温，美国的经济压力会越来越大。